大家好，我是守望主 Alan， 今天我为大家带来一个模组，这个模组就是交通工具模组。等一下好的，欢迎回来。好，这些是介绍，就是这个坏了。先介绍第一辆车是卡车，不对，挖土车。之后它就是操作它，就是钥匙点它就可以下去。out of 没有油，然后你就按这个 fuel cap， 然后点它，然后再用钥匙点一次，就可以开动。很慢，不是？你看哦，看好了哦，它可以挖东西哦，你看哦，你看，可以挖东西，这很慢。或者是你可以这样子，然后开再停下油，然后这样子你可以，算了，他把草给挖了，你把草给挖了，丢掉，放车子，填油，开，这个再也不用玩 GTA 5了，买的，好神奇，这样，卡住，卡住了，不行，这车点上，快那么多了，继续介绍，它的优点呢就是跑得比较快，算是车子里面跑得最快的一辆车子，这样子的，这是模组里面的，他就觉得这辆车，因为这辆车是村民变的。咬我啊！不哩不，要暂停的话就把镜头拉一下。哦，想开车，驾！哇，驾！啊，记下哈，我的皮肤是黑啊，对。这个飞机点啊，飞啊！要把地球拉这样子，就可以起飞了。不想这么下来的话就这样子。有个缺点就是下来就会扣分。可以飞起来。没什么好介绍，就是会飞。快往上了。坦克车，嘣，蹦蹦唧唧，咚咚当你那里，哦哇哩吧哩，叽叽巴巴，你妈简直是吓死人了！我操你！哇，你妈简直是！哎呀，我GG哦，一炸！接下来是主角战斗飞机，fire！下去呀！这弄一辆来了。这里是投弹弹，丢弹，好奇怪，丢弹。这射箭，开炮，飞行。
生存，飞呀飞呀飞呀，哦飞呀，动，下去，降下来，蹦，介绍完了，对了，还有最后一个主题，就是这些工具，大家可以去网上查一下如何制造这些零件，然后这些零件的合成的话，可以合成组合成那种工具，就是那种比如飞机啊，就像这个螺旋桨之类的来合起来。而这个我还没研究啊。如果有兴趣的观众朋友们，就请自己去查吧。那么我们今天实况上的结束，喜欢我的影片请那个赞、订阅。那我们下个影片再见了，各位，拜拜。